Tandra Sochur Tangan Jiktinana, Desalom Maracheva, Consulto, Tandra Tombi, Chuji, Chermbiba, Sanbarando Batam Chilenders, Ariel Haika, Dolodon, Genercade, Children Doda May, Canamta. Drua Kanji Janam Chesamabar, Tamchidirka, Dagi Chutana, Fardana Lamaran Bochi, Dakil Shu, Pamil Damjugani, Ukatin Chimburgoni, Jibzonti, Skoson Tijim to Salda Solo. Conzador Simugara Keresa, Pamakara Jimbanya Kenga, Sozra Nonyo Tirtona Jatsaso, Quarterulamanam La Solvandi, Zalan Janjun Chornita, Tujian Tonyam Bim Tamava, Nacho Tambara Rebeater Susan, Condi Chukar Tobel Honchinaba. Timida was the Javla Sorvandi, keep Shakem Chinandrola, Gypsy Tere. Timida was the Rayon to Terms of the Wilson Honchin and Namkin and Jerova. Jimida Lampi, Javla Sorvandi, Pavan, Jictano, I'm Sigurd Ginger, Drova Tala, Drobete, Hononcho, and just on the Honchin and Namjerova. Jimmy Jarvi, Mikra Sorvandi, Shetra Jarvi, Tipo Jevala, Natra Tripia Wamsu Kawar, Someone Ponso Dungra Turung, Jimmy the Chuja Waporo Sorvandi, Tomavaji, Dersania Botona, Mantraman Rungonsmuton to the past, Savlama Desra Chuji. Tambini mi javla sorvandi samso chelum korum jerembe mala kamza churke tombal honchinba ngartana lon suda zogbalim dirisala yirmidanga qawabur sorvandi tonji de gomba tobara sinjilo semni derik ton jimbe ranjara ton ranwai gombe totsani pat khartu tinyam shoba oyo Donu Salam Brashan Chibuka, Kadbutan be Janson Sons of the Ba. Savlami Javla Solva and the Coson to give Shinji Lavdo Solo, Tonji to go back to Brashan Gilo. Rixalon Kisan Kamasala, choose of the mutum Tanyo Bata, comes a chirking over Jim Chotan Barnga, Jivonja, New Ditan to Jelsa Quarta de Pam, Chokman Sosro Chutanani, Tartu Dorjian Chancellor Gonza and the woman Chiji, Potana, Tilsum Sergi, Kanjingo, Nit, Ransom Chirka, Monsum Tom Zalaba, Savlama, Namla, Sorvandi. Shetravon, Irna Tabata, Northern Zimbi Simni Tulvata. Varda Osrongo Kibar, Tisma Disranamji Tuji, Chindira Tulvar Shenji, Lo Namkatan Yambi Simchin Tamsi Tonto, Yonta Brazobi Sanji. Skivji Hirngata Damba, Chaudo Dorjin Chanchembo Combo, Kitsin Danila Tobrachati, Tobrachavi Chit, Zobachimbo, Honchiniatico, Mondo Tree, Kanzon Lami, Jalon, Zimdin Danite, Jarni, Chaprishi Bala, Latonton, Zonton, Juton, Somio Bale, Titombo Son, Nibak, Kamni, Nibala Zobachimbo, Niantic, Tomo Senang, Gondurnam. Tomim Lamatan Bizarjin Cherta and the Jitur de Shavan de la Sumli, Tomoshi Ngondo, Tomanango Ngondo, Yamnangozi Chalanilam Poetata, Sumio Bale, Titombori Tombo, Tanjurni Bercavata, and Chava Murta Badam, Coriniami, Lee Jimrita, Taripayanta, Hunin Tambad, Tugio Bale, Titombori Tombo, Tanjurni Bercavitilla, Tinyam Binyansertan, has a Chujiram Banam Baknio Bale, Titombo. Capte tambo la comme longtemps, comme sur Nio Ballet, Titambo comme longtemps, je sais pas comme ni non sont. 典礼当根本上师，祈祷当根本上师赐予心相融之加持，
愿尽虚空之际，有情父母，即生真的四生无知之金刚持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隆起心地，潜心引导文普贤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宣讲。那么此又分为授义、任义、结义分三。授义选完，今天所选的是任义。任义乃是大圆满隆起心地前行，由书生上师无妙之口传所做的笔记，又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正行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那么第一又分为暇满难得、寿命无常、业之因果、轮回过患、解脱利益和意志上升分六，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暇满难得之引导。那么此又分为闻法的方式和所选之法，而今天所选的是闻法的方式。闻法的方式又分为动机和行为，而今天所选的是动机。我的他刚弄的啦مرغي وا كنون تا لوما تنجي كنون تا ارغي كنون تا سميو بالي تي تومبو مرغي وا كنون تا لوما تنجي كنون تا نيكات خارس شتان تا ن تيرنگ كازن سمبرغي كنون شبا كابجيس。而动机又分为不善的动机、无记的动机和善的动机，分为三种。而之前已宣讲了这个不善的动机和无记的动机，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选的是属于是善之动机。我的当三八给跟上啦，那是个几位从这七生级跟上生呀个生。而善的动机，那么又包括小师道的动机、中师道的动机和大师道的动机，分为三种。当部就从个刚刚得来是。而首先所选的是小师道的动机。哦呀，当地开始就进步的，就真的就从成都的刚刚是那里子，就成都的。他准那个刚是得了高些个。那么此处所选的是大师道或者小师道或中师道。那么此时的这个小师或中师、大师是属于什么？那么自然就是修法的菩提伽罗。那么此就属于是这个导师了。哦呀，跟老子的就前瞻从什么子的就这地方呢？大家讲呢，咱们何必？刚是得了高速，他跟上这个呢，第两了后那个刚是得三把得了高速。那么小师道、中师道、大师道，那么小师、中师、大师，那么自然就是修道中的这个菩提伽罗，那么此就称之为是小师、中师和大师。那么小师道的这个动机，那么动机什么？也就是修道中的这个菩提伽罗的意乐，那么此就称之为动机。哦，这。他得了去，卡子他把这是的呢，别人就这是那这的，他得那个他把生都记得刚刚过过那是呢，他把生都记得，这下个去得了过过那是，别人个就这的讲呢，这那个刚是个三把得了过过是。那么之前所选的是乘，那么乘就是什么？那么就是所修之法，那么就是车，就称之为乘。而小师呢，也就是所修之法的这个菩提伽罗，那么此就称之为小师、中师或大师，如是称呼的。也等于个前边的得，他第跟上三把的现在也算的别人东部的。就全部是个三把是刚弄子的，就整个三把个刚弄子的，就全个三把个刚弄子个那现在，到底就全个三把个刚弄的现在的。而今天所选的属于是，比如说是小师道的这个动机或者意乐，那么中师道的动机会意乐，或者是大师道的动机会意乐。那么首先所选的就是小师道的这个意乐或它的动机。哦呀，对。他就从个三把的起码在那里是呢，让你可能安上生理态呢，脱离他的米公方怎么脱不人都把当，第一次的马个年头就他把你，也个我是做把全部玩，娘是来讲。
토리 타리람 타리 토리 토피란람 닐람리 산지 토피 질 강적 삼바 조르 문죽네리 예수 那么此小师道的一乐是如何的一乐？他的一乐是怎么样的呢？那么就希求自己从三恶趣中解脱出来，获得人天善趣的果位。为此目的而就是修行声闻乘智光明大圆满之间的法，可是获得善趣的圆道、净道和结晶。那么有菩提伽罗的一乐所致，是不会成为真的福果之因的。哦呀，对，就从个三不刚好的干的是那让你的。 西北的年瓦当一当当蹲着生来谈多这个，当年瓦当一当蹲着生来谈的，俺从生来谈呢，他刚来那的透过在那什么呢？让你西北到那土里他的米公盘上，的土不人都把，他第一道个三不刚好个个呢。 타바 직tin 비 타바 냠슬렌지 타나 직tin le ndi bi 타바 그 추 냠슬렌지 직 고서 조바 침부 그 추 냠슬렌 남 도르나 마그냔 티기 타바 님 손티 야 고서 조바 침부 그 와르트 냠스 껜 라운잖아 손 타바 첸조 그추강 냠슬렌잖아 토리 토비 다 란름즈다 닐름즈다 닐름 저 마르토나나 Sergi Tobzi Kawana, Jir Manjerneri. The Manjerzi Kangrezina, Konzak Samba Kawana, Tirtam Dornana, Ta, where not Zobachim Boguchuniams Lena, Nilam Goster Zobachim Bozi, Sixty Listic Zobi Sanji, Combo Tobzicon, Chut. A Yenerizina, Yeneritanan, Konzak Chung Samba Kanhonk, Te. Zobachimbuko te lam te nyamselina on te sexilistic sanjic compound zob sanjic compound te samba kanlonko on te ndur top manjuneri son 如是消失道的动机，那么自然就是说自己一人从这个就是比如说地狱、恶鬼或者说畜生道，那么解脱出来，也就是从这个自己一人从三恶道中解脱出来，获得的这个果位就是人天，自己一人得的这个人天的果位。如是的动机所示，那么你所修的是世间乘或出世间乘，或者说是来自这个声闻乘这光明大圆满之间的法的话，那么获得的只是善趣的圆道、净道和结晶，因为不会成为这个真的佛果真因。为什么呢？因为这个菩提伽罗的一乐就是跟动机所致，那么自然无法得的。比如说光明大圆满法的话，一生一世能得到这个金刚持的果位的，因为是能得到的。但是他的一乐就是只有这个，就是说只有这个就是动机，就是动机所示之故。那么哪怕所修的是大圆满法的话，也无法成为这个真的佛果之因的原因，也就在此处，因为他的动机就只有小师道的动机。哦呀，对，他第到跟龙基，所说的他人的这么一讲啊，只在什么中呢？去给南北什么的就那的讲三八，个不个三级里蛮不比，个不单单个不吃什么单把是严肃，第二真的接着Jiva Devjan de Chiramji, Jiva Rajipa, Gumna, Dokumji, Her Kila, Two Rajipa, Gumna, Dutta Rajat, Jiva, Yinti, son Avijalni, Kardan, Mugit, Largum, Dear, Lock, Chison, Babjan, the Rison. 如果有如是的动机的话，就是此人的话有如是的动机所示，就是直受就受制200这个是53条这个别脱戒，身着三法衣也不会超过就是俗人的这个就是想法了，也只能算是一个就是俗人的这个具戒者。同样的，如果观修生起之地实有的这个极尽本尊的话，那么结果会投生到欲界天的；如果观修实有的这个愤怒本尊的话，也会转生为魔或者是扎魔的。华智仁波切如是亲口所言的，如果观修张着嘴瞪着眼的本尊的话，会变成鬼的，如是所宣的。哦呀，这里说是说把人的说，这人的嘎达吃出的很多托格你公明，
속속 조선 시기 타나 zumi kimchi mabje ta zukum ghnirip chedan ta matagna shiva ta timur ta ghnilin rosa mipti sarcha panchinji vlenbu shirja chir gumba parchir tundrogni sandro shirson bab jente tirta kanlon te ran gonreson kurwala jinna nginjon man chirson bab jente reson。同样的，怀着这种动机去观修这个本经直断或者人云这个顿操的话，那么如果以这个集资经章摄受的话，那么将转生到无色界的4处或者色界的17处。如果没有以集资经章所摄受的话，那么只会变成老鼠或者是马熊，而别无出路的。正如萨迦班智达所云的，就是愚者修行这个大受因的话，多数都趋向我去住的。我们必须要断除这样的动机，如云就是如谈轮回的话，非出离，如是所宣。哦，也对。但的清楚这些呢，他得到个那送的，得到个送也他那送个呢，跟年long的他人你的可能俺送心里谈到，突然心个光芒，通到个三把得到个送就到那对。第三把的啦，其实那是那人都有些个三把是那人，人都有些个三把，第大个跟年long的，但是所说他的跟都这么一讲啊，扎什么的中，去给南北什么的就那但年呢，他第一刚说到呢，人都有些个三把的有比些那呢，的几天把个搞不到是马上没那里送。जितने बाग गपो को ना रे दिना चिन्ना रे थाना समझ रे गांसों ला मार्ची ना समझ मार तो यो न मारने तीन दी कौन ना तीन संबंध जितने गपो को संबातिल छपर त मंपक न रे ने ता तीन और गपो छटम ता दंबा और गपो दोंबा ता दंबा तेरता वाला न ते अंजान रे सो छपर यो न मारे सो。那么此为何因呢？也就是说，如果就怀着这种动机，也就是刚才说的自己一人从三恶当中解脱，获得自己一人得的人天之果报，如是的动机，那么此动机什么？自然就自私自利之动机，如是的意乐了。自私自利的动机，如是的动机就意乐，那么自然此人就是说，受持253条别脱戒，身作三法义的话，那么自然他也无法超生就是这个俗人的想法。俗人是怎么想的？自己安乐。自己快乐，或者是自己从三恶当中解脱，如是之外就没有别的想法。如是的话，如果受持这样的话，自然也无法超生此俗人的想法，跟这个自私自利是相似的。如是之故，那么只能成为一个这个在家的居居者。如是成佛以外，无法超越，就是说这个在家的这个俗人的想法，除此之外无法超越的。哦呀，他对人得送的，对人得送就到呢。他人都有些个三把的跟年long的，他接人接下子，的公家子，是吧？让几把子公呢？的都跟接下的进就那里送。同样就是说刚才的自私自利的意乐，如是就是如是的动机，也就是同样的如是的动机所示，而且观修一个就是说实有的这个极尽本尊的话，那么结果也会只能升到欲界天的。哦，也对。他希望让几把子让都有些个三把岁个那第二个跟年long的是他是会拿接人接他是我们就这样子赢了。도금 길라 다 지금 어찌거는 도금 길라 달라는데 청리다 천리다서 참반던난던 당서 천진당 어딘줄은 삼던 당보다 다 띠르다고는 삼던 당보다 삼던 아니바다 삼던 삼바고는 할세고는 तरतावलाउन ते स्चिन जोजे मार्तो जगस ते निलम को न ताची तारतक जोबि साजी जी कोंभो थोपसी तो न जो थन मारे सोन
如是的，也就是说自己自私自利的动机或者一乐所思，那么哪怕你就是观修这个就是生起自利的这个极尽本尊的话，那么结果就只能升到欲界天，比如说梵天、大梵天或者初参、二参等等之外，那么自然就是无法俗的，就是得到这个佛的果位的因是无法成为的。哦呀，对，他第台湾就从个刚年后的初是我们那时。这当日子是季节嘛，都有那么的说，这当日子的季节的说。同样的，就是以这个就小识道的动机去观修这个，就是说一个这个分鲁本尊的话，同样就如是动机所示去观修的话，那么自然也会转生为这个魔或者是日扎魔的。哦呀，当的的当日子生对的概念是呢，的生对的当呢当。أشكونا ضد غير وامشي سين دجيون رينا ترتاو كون رازينا تاچ هايرك كاريغو هايرك on نغزن تر وامشي جي تا هايون كونسر تورن دي هايرك on تي شو غزن شو خشيك سانون ترتام درنا تشغيون تيم تلون أغزن لا تغنو بابشين سيقولنا غنو بابشين كأننا ترتاو كرجن سيقولنا ترتاو لا أننا تيو دت سينريخ ونا دت تردت سينرين ترتاو لا تيجون ريخ。那么魔或日扎魔，那么什么样称之为魔或日扎魔？就是属于是这个世间的这个魔王波旬。魔王波旬在何处呢？就在这个他化自在天的这个就是此天的一教，那么就是著作这个就是说魔王波旬。那么他是属于什么？他的就是损害一切众生的，那么如是的魔，那么此就称之为魔或日扎魔。哦，但的到个靠的木质拉工这个落上。如是的观修就是张着嘴瞪着眼睛去的本尊的话，自然会变成鬼的，也是华智仁波切亲口如是所宣的。哦呀，第二个那的他希望我们能都看见他的研究，他出我们那我的当时是几十个那的杆子，这下个有那的单呢。那么次要一定要理解和掌握的，比如说修这个极尽本尊的话，会投生到这个欲界天；如果修这个分鲁本尊的话，也只会转生为这个魔或日扎魔。那么此处也在宣讲，那么宣讲之事，那么次要一定要认识和理解的。哦呀，那的马国呢？哦，但他国呢，都看到那日扎见着那里，顿住什么就那的国国那里。如是一定要认识和掌握此要的，不然的话，我认为就是这样观修的话，会整个生为这个转生到这个欲界，或者会转生为这个魔或日扎。如是理解是不如法的。哦，当地搞是干什么的？那的干的是那，希望我们能都看见他人，记得出我们呢这当然就是就是的更个的是呢，要到那人家把，希望人家把。那么此处就是说观修这个极尽本尊会转生到欲界，那么就是观修这个分鲁本尊的话转生为这个魔或日扎。那么此要在何处？那么此要就是在此处宣讲的实有的极尽本尊和实有的这个就是说分鲁本尊，如是此要是在此处的。哦，都有的没的，让几把生都觉得干的是呢，他。人都有些个三八过呢，人都有些个三八，这到个跟年后他的，第一代的啦，他一万是过那一万的啦那的怎把的几把谁过呢？人家几把怎把的几把，初一那像这个三个这个马子的，人都有些个三八个跟年后，初的怎把的七把的五把啦。
让吉巴生都记得对面些的人，那得人是。那么此要在何处？实有什么实有？也就是自私自利的动机所示。那么观修知识就执着这个就是激进或者愤怒本尊，就是执着此爱如是，爱就是说自私自利的动机所示，执着此本尊激进或者愤怒本尊如是的话，那么此就称之为是他的要。哦，这大个天南把他们这个那的这个一等个啦，足够样的，因为给家不是家里个老妈他们这个，可以等个啦干足够，可以等干人啥个，可这样我们一等的里有那个谁个那没多宝贝，一等的干人啥个，啦的干人啥个谁的，这。第一等等东个样的人，他今南把个一等等东比干是一万多公那，天公起个哎呦，抽是公那公起个哎呦，马起那都咁起来几几单，天得打的这是几几单呢？就是有那人送药个呢，得那得起个那人送。如是每个人都在修本尊，有其汉族弟子，那么自然就是说其经那种其文，就是我的本尊是什么？我修本尊的话，什么本尊最好？或者是前世具有所缘的本尊是何为本尊？如是而及其经以后再修本尊。那么修本尊的时候，是不是如理如法？如果为如理如法的话，自然就是如是修本尊的话，有可能就会转生为这个欲界天，或者有可能转生为这个魔和魔障。如是此要为掌握的话，自然会如是而投生。俺就拉玛人不去个等于算的了，你今天本来西那么稀淡，当然了，那么些个拉玛人不去的成功的就是去年当我你把人上对面这个的拉玛钱算的等于这个的，拉玛人不去问阿西个那样的。那问阿西个呢有伢当的，第万什么的啦，问阿这个呢，第万很这个都能什么解决的，第拉满钱这都能得的，第你这个嘛人家的拉满人不去第见的拉满老说完的都能人呢，这个人啥个什么这个第大人嘛，那第二人拉满人不去根本的，秋空人那俺就个人，秋空人那送这个，第他说的拉满人不去好。就是个就地嘛个日子就，当代对的那这是用的，这拉玛这个拉根子那用的，这空个的马头啊，咖喱子新娘，这拉玛老孙的不是呀，拉玛老孙的不是呀。拉玛拉苏人对不对？那么多，都他妈的，他就地方你就看个地方苏人对不对？他是就三几面个七人节，送的都送得是。如是，那么自然只有这样，那么仁波切如是讲过这样一件事，也就是如是的公案。那么之前也许也讲过，那么此事以前，那么仁波切在住世期间，有一天晚上，就是说在12点1点当中，那么此时就是说在猛烈的祈祷，就是上师编制，如是在祈祷。那么当时就是说上师也没有在意，因为上师跟喇嘛是中间隔一个崩空，两个崩空就是中间隔个木板，如是而在上师在没有在意，就是说喇嘛经常如是而祈祷。那么第二天早晨就上师到喇嘛尊前，就是去供那些这个供品、这供水啊、吃等的时候，那么喇嘛就说：“哎，这个活佛啊，你怎么睡得这么沉呢？昨晚就有一个鬼，也就是一个僧人，就是变成鬼以后，就是要调伏他，就是助他或者调伏他，差点未能调伏，就是猛烈的祈祷上师，最后才能调伏。你睡得为什么睡得那么沉呢？难道你没有听见吗？”如是在宣讲。对应的讲呢，对空格，这是对于同样的，但是空格，相当多这个，各是个知道的，对这的，这等于阿伦的大个。空个，突然讲的，对于相当多这个各是知道的，这是对于对起的，他说，第一万根的客人呐，对我呢，一点个错过的意思，还是相当多这个错，就还是记得的那这起的，他说，这
第七个抽着呢，第阿多当中个人个得到是记得的看是人经济，看等呢，等着没这个等着上个是。如是，那么自然就是像这个当时这个鬼，就是僧人变成鬼来到喇嘛仁波切尊前之时，那么自然就是当时喇嘛仁波切想诛他以后就变成这个就是金刚手菩萨而去诛他一事，那么自然那个就是僧人以前也就是修愤怒本尊的，当时就是说也是幻化成一个好像修的是马头明王，转化成马头明有为无阳为，根本就不害怕如是作为，而就是反而会这如是做的。真的是。这空个这拉玛老说的话的，这第他还是抽工那这抽，来记得工单啊，个这样的。他得他妈的，他空个老他没得过呢，这这是的拉玛老说的话的，他年纪大呢，三八岁过呢，三八的年纪大，拉玛老说的话的这个，sem这个记得的。这大个抽子还是记得的呢，这单的个呢，这可干呢，俺说这种个老公比较是，这拉玛当呢，我听出了呢，大娃当呢，什么年纪个呢？这个马子上那个，这自然呢，看到的呢，这宁特是等于买个上，这空个宁特等于这个呢，这空个等于的这特别上等于上得是。那么当时就幻化成这个就是愤怒本尊金刚手，如是就是回则诛他的话，反而那个就是鬼，同样的就是幻化成这个马头明王，回则如是无法调伏。当时喇嘛仁波切是祈祷，唯一祈祷上是慈心悲心，而且见解如是之过了嘛，自然此僧人在修这个愤怒本尊之时，自然就是说没有被这个菩提心所摄受，没有被见解所受，没有祈祷上师之故，那么此时就是居住力量，就如是幻化这个本尊相而就是诛了，就是调伏了这个鬼。这几个人呢，大个告诉他一顿的工比告诉一顿的那么个 number 的工工的，一顿的呢，这让几把子个呢，他真正做到些工人呢，得到个呢，这工年嘛，一顿的工比告诉。这上去个什么这个马人呐，他得到个呢，得到了这解决的意思。那么此为何因？也就是观修本尊之时嘛，形象应该观想为这个上师。那么同样的修本尊之时，应该以菩提心所摄受。如果因为这个本尊是实有的、有执着而去修的话，那么自然最后会转生为这个魔，或者是扎魔的。做的当地干是个那的干人呢？jiwa gomna, cho gomna, cherum gomna, zorum gomna, shanchuk semta, lama sondivni tega, ta te ni sig zengon res. 那么此处的药在何处呢？不管是你修这个极尽本尊，或者愤怒本尊，或者是观修这个神奇之地，或者观修这个圆满之地，那么此时，那么观修之时，必须要以菩提心和这个上师所摄受的话，那么自然此就具要了。也得到个意思。他听出了对人的说的，大家他呢，像这个什个，人都有这个三八这个概念好呢，这人的我们呢，对是吧？我们呢，都看见哪几话，到处我们呢，都打着这几话，对人的，他这人的我们呢，对人的。가다가 척추단 한접 도그라니 고며 소소 좀좀 그 마트나 어즈미께는 찜찜 머저 어즈크면 내리 저든달라는 진존을 했어. 那么同样也就是自私自利者动机会娱乐所思，而且观修这个就是神奇之地的极尽本尊的话，只能转生到欲界天。同样的观修这个愤怒本尊的话，也会转生回魔会日吒。同样的如是的自私自利者这个动机会娱乐去观修这个本经之段会人云顿超的话，同样如果没有以这个极致经章所摄受的话，那么将会转生到这个无色界的四处或者色界的17处的。也对。Tanda yatana jiwaran jipazu gomnan dokam jilharate tendu chinjos. Tandi katak chakchu tan handu togran yikto
te gomda de titanga sulndip ta shanchik sem ta tsosok drojang ka matagna tsosok drojang ka matagna sonjita mazna ta azumi kimchi mebjirta ona tartamdurna kolwa ta azukam agniri pchedan te ta kinjon rikhson 那么之前所选的，也就是说，如果观修一个实有的基金本尊的话，将转现到这个就是欲界天的。同样的，就是说如是而去观修的话，如果就是说观修这个本经之断或者人因顿超的话，那么同样没有祈祷或者菩提心摄受，或者是如果以机智经藏为能摄受的话，那么自然也会将如是去修这个本经之断和人因顿超的话，也会转生到色界这个无色界的四处和这个色界的17处的这个因而已。 哦呀，他ndi kansan na te zugmi kimche mevjir sing du je te ndo zugmi ne ndo zugmi zi ta ta kon na ta sem kong la yit li zam jawo li zam mart ko jagas ta tamarwa ko nan da ta dipchi ko na pombo khatr le tum li med ne ko na te zumi tim chid merger tun son reson 那么无色界的四处，那么无色界的四处，就比如说它此处的身是一生生，或者是光身。那么除此之外，就是世间的，比如说有挚爱的这种身体是无有之故，那么此就称之为是无色界的四处。哦，这。对，俺这也得呢，这，南看台，顶出了南西台，这样没别，顶地没把，当的有的，那实际上的可能呢，他地领的，这个领的呢，一级领的到人上。 如是的，比如说无色界四处的话是空无边处、实无边处，或者说这个实无边处，就飞向天，就是如是四处，自然生到此处的话，自然只有一生生或者光生以外是没有挚爱之身体的。我打的。 Tata zinda ka taan diya zukam ka agni chir dan sing du jita ta tarta ka ngumban zotan yubzin zotan tatam chinan ta yo neritan ta chinan bak te astuisik 如是的色界的17处，那么自然也是有这个17处的，也是可以一个一个数出来的。那么此要详细知道的话，如以宝藏论或者说这个居舍论当中有如是详细的记载，可以去翻译。哦，在哪里？这个长里的、长板凳南等的、长板清波的顶出了那什我讲的参密的我的。 다 디 리 참매 고다 어딘출로 삼탄 tambo 삼탄 니바탄 다터타 거는데 디 삼탄 tambo다 니바다 삼탄 자 삼탄 ndreko ri to sambolan tandi zukum agni cherdan sing du jitare 如是的梵天，或者大梵天，或者是说无量这个梵处，或者说初参的二参、三参、四参，那么此等就称之为是色界的17处，如是而称呼的。哦呀，他这，这出色真正个他马特呢？ Shiva dan jimmo tawa ka nile ten rosak jem meson ta tsuk drivjan ka matak lama la suran dev jita surun dev ta tsuk drivjan ta o tim chul ranto yushik sambat kanya ma dad sona nan ta tarta ka katak thak tan landrup thogr ta gom dad sam nyen drup jan dukhar shi na nan ta shiva dan jimmo tawa ka nile te
如啥个人的有那马里送的意思。如是的，同样的，如果没有自知紧张所受的话，只会变成老鼠或者马熊，别无出路的。也就是以自私自利之动机所施，那么没有祈祷上师，也没有机自紧张所摄受。如果去修这个是本经之断混顺应顿操两者法，或者是这个就是念修进修，如是而去修的话，那么自然只会成为这个变成老鼠或马熊，就而别无出路的。哦，对，他的希望心里的。我想个对那呢，日那样的希望对。这个是他是这个血珠子，不是老鼠，是血珠子。血珠子在藏地就是一个豆面动物叫血珠子。对，这这个日子呢，大圣个，他这个做法进步个，搞到个特殊的工，啊，点出做法进步个，很多个脱个的工呢，因最大的，对。大圣会那的，怎么都要可能，大什么人，大这个人，路什么人，路给人怎么都要看。他对他们这个的，像这个什么这个马人，做事这个马头，那么老说话的马头的，卡尔说的，什么这个的，都这的，等于的，都就这样子演呐，他这个的。希望他呢，真么大个呢？的，你是进就是马上有那马的送。那么，希望他真么他们进那的，等着人那的，或者呢，他也跟我到那他们不得跟我的的都的东个那个过些人们不得的，那么都讲那换出去面这个的，我的很多人呢，都打不认识。如是此为何意呢？就是比如说，就是现今很多修本经之断或人因顿造或者进修，那么这样就是3个月、6个月或者1年当中闭关。如是闭关之时，如果没有祈祷上师，没有这个说没有祈祷上师，也没有菩提心或者是机智紧张所摄受的话，那么自然就是光是这心能住下来，如是去做的话，那么自然只能成为就是血珠之或是马胸之，因为血珠之和马中是在动面之事、动物之事，那么自然它是没有不会升起出大之念，如是在动面之中的，跟这个是没有任何区别的。哦，萨迦班真吉lâm bộ sắc迦切棍巴帕切顿着呢是如是送把人的人送，他都送这里是。那么同样的，萨迦班达达也如是所宣的，一次愚者修行这个大手印的话，多数趋向而去住。那么此处所宣的意义，就是刚才所宣的如是的。哦呀，这里送，这到跟老的上具体送。kurwa la jinna nginjo man shi song yo ne re song。如是的这个就是有动机的话，我们必须要断除这样的动机。如果贪着轮回的话，非处理也如是所宣的。当这现在的这个大个切个呢的，一啦的让到有些个300个，得到个跟我2个，人个人来对，的跟我的有那得算过的人送。如是般的自然就是现在的话，大众的相续有没有自私自利这样一种意乐会动机？有，那么自然就是现在就要让它就要断除它的。哦呀，得到个跟我的大个过呢，得出出的那头个得lâm的这个那群的，如果要给他买个，让人搞那对是。如是的动机所示，现今的智端和顿遭之道，是不是这样在修？那么自然在不在这样在修？那么要反观自相续的。对。他呢，跟你把基本整个跟龙长不得是，这把日子不dunga的接让人dunga的见春口没有打真不能打实际所打让人等同你。让你等苦吧，日子过年呢，他的希望年人个公办东到年呢，人们说，这年是来这年人这准备公办投币，人们年里，三季投币节门中的人送。那么接着所宣的是重视道的动机。那么重视道的动机呢，就是发现六道痛苦之自心犹如火跟罗刹轴或者是剑锋，以后追求自己从六道轮回处解脱出来，达到声闻缘界的寂灭果位，而实修圆道等。但是获得的是声闻缘界阿罗汉的果位之外，圆道、净道和结晶，并不能成为这个真的佛果之因的。
Oh, yeah, there. Tan the Jiun Jung Kalosing, Jiun Dancing to the Carrizina, Tam Jiu Chungalatina, Dilian and the Chizams gonna some basicuna, Ja Chizams. Oh, Jiu Chimbolatina and Tizams Sambar Jamachi, Shernan, D. Consulton and Sambar Jatan and the Colon and Drensams in Bishanan and Dimio, Jiun Jung Kalos in the race. 中师道的动机是如何称呼呢？自然比起小师道的动机的话，自然是中师道的动机比小师道要比较大或者比较广。那么比起大师道呢，它自然就狭小的。如是之故，就称之为是中师道的动机的。哦呀，对。他就整个三百个更long的前面的日子呢，这把日出节冬了，这让人冬了的呢，冬了节春苦。 de me gotave je morlestave je tu sortave den tonison dans de tam tiu chungue samba que kononte je ba ritupole tando ku samba te yonmar nganso semt que dungertele tando marto yonmar di tiu njang konon ku samba te ranyak sipoton je ba ritu que dungertele tando ku samba te yonris 如是中师道的意乐或者中师道的动机，就是发现，就是六道都是通过的自性，如同火坑、罗刹洲还是这个剑锋。那么刚才所选的小师道呢，它只能见到就是三恶趣，除此之外就是没有的。而此时中师道呢，就是发现六道都是通过的自性，就是自己一人从六道中解脱，如是之心，就称之为是中师道。哦，也对，他。这印地讲呢，这把日出播送但那个这把新对的三个吃完个或者个弄完咱们来这把是那样的，这到了呢，这弄完咱们来或者个吃完弄完了，日出是就是就叫那里送，你了吧？当一到顿中安送身体。 Lhata mata lhama yang samta nanate thuri samsi to chubo tala nanate tarta ke stibari chuksin reson 三有六道，那么如何称呼呢？自然就是心智迷乱或者习气所称的，那么自然就称之为是六道，就是六道，三有六道，就是万有六道，如是而称呼的。当地dungal ke ram jan je chun kurson当苦哇日出个年的冬日个让人因热送的人，马个当年哇你做的亚高呢，土地比什么蛮些干的因那的冬日个让人真，冬日个春苦当会那个些个呢春苦这个苦了这个那。 te thomandari da vardandari thamandari sejidonanate mongun par tirtamdur nananate khurgonra khwete jendra kona te thomata thamata vardandari sejimin stibari tukonanate ma nyar vayan chini zotin totri bisimo manchitaramba jenta te zochin jananate chunkur jendonan khorn joni yon kona tirtawalan khurwaka chunkur ka dungar ka chunkur ka khwe janres 如是，那么自然这六道是痛苦的自心，那么下着这个地狱，上着天顶，之间自然就是迷乱的，就是迷乱的，就是迷乱的，这个就是人般的，自然就是指人的话，迷乱之人的话，就是下至地狱和上至天顶的话，自然无有始，为无有开始，无有终，也无有结束，如是般的迷乱，而在如是而在轮回当中，六道中轮回之故，那么如是而就称之为是迷乱，或者迷乱人，或者如是而称。 的六道，dungar jem chun korson je de tere son, me gop ta son re, tan di tibar tarta kon rituk dungar tan nate, me gop ta tan nate, chi chung kon tongon re, strumbo kagla ta me ma merti gop kon nan no sona, ta tela nan taronga sin du go sam jo na maria,
다다는 까직티 마탁다오나 타르소나 냥고 삼지 마르토 텔라는 요노마리 toda terta vision tan stumbu ke aglen ta son stumbu sing digit ta chi jamsu ke aglen versanan stumbu ke aglen se ji on te mu khasan se gonren se wa shen se on te aglen se yon rixon 那么自然就如同这个词六道着这个痛苦的自信如同火坑，那么掉入火坑的话，刹那间不会停留在这个是火坑当中，马上从火坑中脱离的。如是，那么中士道会见到就是痛苦，那么六道的痛苦如同火坑的罗刹州，罗刹州就是海岛的岛屿中就是有这个罗刹州，那么此州就是专门吃人肉的非人般的如是，在这个岛屿当中就是损害人的吃人肉的，那么此就称之为罗刹州的。他真不个烂死的jam错呢，听着这个你大家下句啊，这个罗吉的下句那里真不个烂的jam错个玩的那烂玩的那吃个那里说，他得了那吃个那的么子。sonten zonten ta hara ton tina chumbu kala ta match pas on ya kham zam che bonda zinrita thana chumbu tamchi ko mot sa jo nri ta ti mot tamchi ko na chumbu ko mot sa wa de hida de ta chumbu kala ta na chim demo che bo ne ka zam zin tartin nga za ji nri sam dig Testimbo in the Tamchinga, Zartonri, some digon, Tehtan and Telandunia Tronomar, Tana, Joni, Samjin Jogu, Samjimarto, Yonomar, with Terzen Don and a tea, Tartak, Chiban Korvari, Chukuk, Nick of Samskon and a tea, Dia Sams Yunan and a tea, then Tartunan or Dunger Karamja Marto, Yonomar in the Latanduk of Sambaz. Tatir con and the tea, Sambatalan and the tea, Chun Drunk Kalmok of Sambaris. 那么同样的讲解的话，罗刹州也如是一种讲解，就是说它在大海中的一个岛屿中，就是罗刹州。外看的话，它的这个境是外境是比较约异的。如果人去吃到的话，自然它罗刹州的人是会吃人肉的，自然会吃人肉。那么人知道以后，自然就说到吃到以后，自然会脱离，是因为他会吃人肉，损害人之故，他没有刹那间会停留在此州的，因为他会损害人之故，他会脱离，就是让离开此州此道州的。那么如是之故。 同样就认识到，就是说，是六道是痛苦的自信，认识以后有脱离之心的，那么此就称之为是中士道的这个动机。这让是指说他们让人脱离松，让你等可罗日这个呢他的希望松就到那希望是都觉得年人个希望干的是呢，รับจนบาร์รับจนบาร์个希望干是那的是呢，可罗日这个他。 Lita nyumu ba tamchiton, te datamchiton, chumson con, tandino jivas. Ti nyarank combons, nyantitaranjir combon, dapchumbi combon de ton, combon ton da nirni, tachi terta con te, ranlam. Tam Sani Tabanelam was Zobachimbo, so conche Yamsulan, Nera Japchum become Toba Zamle Marto, there Ranlam Danielum Lam Tugger, Saint GB on the tail combo of the German journalism. 如是的，就是见风以后，那么自然就如是见到以后，最后自己从六道中子解脱出来，达到声闻缘觉的寂灭果。那么寂灭什么？就是罗汉的果位，也就是对世间的孽和烦恼，也就是说他的这个原地。那么寂灭如是就称之为达到如是果。如是的动机所是去修这个圆道，就是因法相成为净道，就是说这个金刚乘。如是去修的话，那么自然他最后的这个果位只能达到声闻缘觉以外，无法得到其他的果实的。我也，但是马克尼姆提起塔巴尼亚个我是做把情不个玩的，人们他年人刚娘是来那，他年人这准备公布咱们这里马东那这三级比公布个投资个人们就是七个人呢，300个更多得个人是。 如是就是如是的动机所示，就是下着这个声闻乘乃至这个光明大圆满之间的法，如是的圆道、净道、解经之道去修的话，那么自然无法只能成为声闻缘觉果位之外，那么无法成为这个佛果之因。为什么呢？因为他的动机所示，只能取如是的果位。哦的，你们就只我那就个，那人家莫加几的。
Jarun rum tumbandan na jukab aka kaakson cheri lagasibe jagar na ku lummason yata joji lumma hem bandar jabasi tana nyan tingok bilam de shuk tarason rum tombe hem bandar chi nyan tingok bilam de shuk ba chetan lagasibe Kansak sambe Jumahina, him banzer Jinyarwan pin, Yedaksan pin, Tundrusan pin, Sajiji Saran pimbe, Dripsi Chuan and a Dripsir Dripi Tsillam, Sambantak Sochi, Son Reson. 如是就是，比如说，在无灯阿底峡尊者住在藏地期间，有一天早上用餐之时，对坐在前面的这个佛子，这个中登巴说：“哎呀呀！”中登巴就问：“就是到底出了什么事呢？”尊者就是阿底峡尊者说：“在印度，我有个弟子是修恒班扎的弟子，今天步入了这个声闻灭道。那么这个中登巴就在问，就是依靠这个恒班扎法，怎么会入于这个声闻灭道呢？”尊者就说：“不懂得以菩提伽罗的意乐来修行的话，那么依靠恒班扎也能引入地狱中去，也能引入恶鬼中去，也能引入这个旁生中去，也能引导佛地。因此，修行的这个方法和修行的心态，比所修的法更为重要之故。如是所云的。”哦呀，三百的格切松啊，蒂娜，阿兰顿拉辛那sem金芒松，萨奇sem巴吉特拉特塔松这松啦。Divshi Toman Tamchit ne Nan Cheka Matrzi Mantrzi Zir ne Gum Sirvandana Kanglon Ranto Dribusan Bander Tavala Tubayimpe Tatana Shan Shayanso 如是之故，那么就是说，这个贪自利的或非法，即非这个发心为动机。那么如是在这个萨迦拜的尼斯丹座当中也如是所宣的。那么如今这上下的人都在说，为了临终失败，不害怕，不迷乱，我要修行，我要修行。这种动机归根到底就是说蒙取自欲的这个心态。那么此心态动机是要断除的。哦耶，Namba tamchik jon jillandu tawaranto yipsik samba yokda mek nga rituk dungal le tarzit nga chika matzit nga nyarwa masjid nga yetagz masjid nga tundu masjid zede gum sirdad na chik gong ayak yonananandır tamdır na chu chimzon na te maknyan ti tagbani zon yak voxsar zogba chimbu matu verda kem gom chanzi inna Tandır tavkonu kompon temdivzonu topşide martonu zobi senci kompon topşide onun yonu marison munjuzi çikerizina soğusan bandala ragleniriz 如是希望大众就反观自虚，如果就是说为了这个从六道中解脱，或者临终的时候不害怕，或者说是自己从地狱或者恶鬼或者畜生道中解脱，如是的动机，自私自利的动机所示，不管是从声闻乘乃至光明大圆满之间去修的话，那么只能得到如是相应的果位之外，那么自然无法得到佛之果位是无法的。为什么呢？因为动机所示是无法得到的。哦呀，今天的法就讲到此。 Sonam de tamchil ziba ni de toni ni bi janama pamchi jiga nanchi valave chuba chubin sole doa dulvare go Oh